火焰之中，隐约可见凝聚出一道道火焰长龙，盘旋而上，吞吐着周围的光明与暗影。那是炎之一道的象征，同时也是代表着萧炎对炎道的领悟掌控。随着火焰的膨胀，整个鬼魂森林都被映照的通红，仿佛要被这万火世界所吞噬。火焰中的火焰长龙带起阵阵狂暴飓风，吹得天地都要愈发碎裂消融，而萧炎身上的火焰也越来越强烈，宛如一轮大红烈日，刺得视线都受到了影响，根本无法直视。然而就在这时，萧炎的右手轻轻一抬，一股更加深邃、更加古老的力量从他的体内升腾而起。这力量无形无质，却有着难以言喻的威压，仿佛能撼动天地。在他的右手上，一道道金色的符文开始浮现，它们如同活物一般跳跃融合，最终形成一个璀璨夺目的光球。这个光球与左手的火球截然不同，它散发着一股丹香之气，这股气息非常的浓郁可怕，宛如将天地万物都视为一束耀才光球，光辉万丈。当两个大道的力量在萧炎的双手间汇聚时，整个鬼魂森林都被这股前所未有的力量震撼，仿佛天地都将为之变色。在那一刻，魂王的面色骤变，他瞪大了双眼，难以置信地望着萧炎的左手与右手，那右手之上竟似有两个大道在彼此辉映，如同两条神龙在云海间翱翔。这是何等的异象，何等的震撼！他的眼中闪过一丝惊恐，他从未见过有人能够同时掌控两种截然不同的大道之法，更何况是如此纯正与强大的力量。现在的萧炎颠覆了他的认知，也让他意识到眼前的少年绝非池中之物。丹道之法，萧炎面无表情，但那双深邃的眼眸中却流露出一丝坚定。随着话音落下，他体内的丹田一震，那玄妙莫测的丹道力量瞬间被催动，金色的光芒如同火山喷发，磅礴而出。这股力量无形而实质，宛如一条金色的巨龙在他的体内盘旋游走，然后猛地冲向四肢百骸。随着萧炎的气势攀升，周围的空间似乎产生了微妙的扭曲，大咒中的道义仿佛被他的力量所引动，开始汇聚而来。天地间的气息变得异常的活跃，仿佛有一股不可见的力量在暗中呼应。两个大道的交汇，使得萧炎的身上爆发出一种超越常理的能量波动。在这股玄妙的丹道能量的牵引下，周围的景物似乎都在发生细微的变化，仿佛化身为一个巨大的丹炉。天地为财，万物为药。萧炎现在乃是一位传说中的九品药神，与丹神塔塔主师傅是同一个等级的炼药之神。空气中弥漫着一股玄奥的香气，并且传荡出极其美妙之声，那是丹道之气与天地精华相融合的奇妙声响。魂王站在对峙的位置，只觉得自己仿佛置身于一场梦魇之中，眼前的景象超出了他的认知范畴。竟然是丹道，丹道在万千大道之中都属于名列前茅，你竟然还将其领悟了丹道的真谛。现在的魂王知道，眼前这个人一旦成功凝聚出丹道的极致力量，那么自己将再无胜算。这一刻，他终于明白了萧炎为何能让整个世界为之震动，为何能成为传说中的九品药神。如果再进一步的话，便是能够成为丹道之神也不为过。而且萧炎现在以焚神无火的形态力量下施展出炎之道法，就已经达到了大道主神中期的层次，现在又施展出了丹道之法，那战斗力又会提升一大截。再则，如果两个大道进行融合的话，那将会是颠覆一切的存在，甚至直逼大道主神巅峰。那可以说，在大道主神的领域中，已经是可以横着走了。要知道，大道主神巅峰的层次力量是大道主神中的分水岭，即便在天古纪元时期的时候，有着无数大道主神诞生，但是也有大部分的大道主神都停滞在了大道主神后期瓶颈，想要再往上突破的话，可就非常之难了。而如今的萧炎有着两个大道集于一身，那么一旦这两个大道进行了融合，那直接是可以突破分水岭，直发大道主神巅峰的层次。当然，像萧炎一人的身上有着两个大道的主神，在天古纪元时期都是不多见的存在，因为一旦不小心就会被大道所反噬，甚至严重的话还会道心破裂，从此跌落大道神坛，再无可能再迈入主神的行列。这样一个大代价，导致很多主神都不愿意去做，又不敢去尝试去做，因为去尝试的那些主神全部都是道心破裂，无缘再次领悟大道之法，这对于他们来说比死了都要难受的多很多。这就是萧兄的另一个大道，丹道。林动、沐尘二人目露惊叹，他们也感受到了现在萧炎身上所散发出来的道息，那威力无穷无尽，玄妙至极，甚至已经超出了魂王的实力。那小子竟然习得了两个大道于一身，果然不愧是天命之子。在灵动体内的祖父之灵都情不自禁地赞叹起萧炎的这等天赋，可怕至极。祖灵前辈，如果换作是其他人拥有两个大道于一身，我灵动自然不服，但是萧兄的话，我灵动不服也得服啊。灵动本就人狠话不多，可是与萧炎相识以来，他也开始没有了之前那般严肃，甚至话也躲起来了。呵呵，看来只有真正的强者之间才会如此的惺惺相惜。他的天赋是很可怕，可你也不要忘记了，只要日后激活了祖石，蜕变为祖神石，那么你的十道祖符也将会成为真正拥有无上神力的十道神符。
祖符之灵的声音再次在灵动的体内响起。无上神力，十道神符吗？我一定会让祖师化为祖神时的。神符诞生的那一刻，便是我灵动彻底蜕变的一个新时代。灵动紧紧握拢自己的双拳，我已经有感觉这一日已经不远了。如今自己也是一位大道主神，可是相比起萧兄拥有的2个大道，还是会有所差距。但一旦这10道祖符蜕变为神符的话，他相信一定会超越萧兄。有了这一股信念之后，一鼓作气，灵动的5道力量也再次从他的体内散发，引动大咒道义，玄妙的大道力量朝着他这边汇聚，那气势简直可怕无比。即便现在的神奇联盟副盟主全体出动，灵动都不会再看他们一眼，一挥手间就能够将他们那些副盟主彻底的灭杀。这就是领悟了完整大道的主神之威。沐尘双手结印，他的眉心处法心之眼闪烁，全身都被一层原始金光所包裹，8座原始法身的能量已经在体内不断的散发，玄妙的原始之道也化为了身后的一轮金色大日，金光所照之处，一切都在沐尘的掌控之中。此时萧炎、灵动、沐尘加在一起，有4个大道汇聚笼罩在这片鬼魂森林，那股压迫感足以碾压一切。而且现在的萧炎2个大道施展，就算是单独对抗魂王都是没有任何的问题，因为现在的萧炎实力已经高于魂王，具体在什么层次还是不清楚的，毕竟大道主神中相差1分1毫都不行。魂王的目光如电，紧紧锁定在萧炎、灵动、沐尘的3人身上，他目睹了萧炎那惊天地泣鬼神的2个大道力量，眼底依旧闪过一抹难以置信之色。2个大道的力量在他体内交织，如同2条巨龙在搏斗，时而隐现，时而爆发，使得周围的空气都仿佛在震颤。萧炎身姿挺拔，双目如星，一股不可一世的主神气势从他身上爆发出来，他的双手握紧，似乎握着整个世界的命运，每一个动作都带着绝对的威严和大道力量，他的气息如同深渊一般深邃，如同烈焰一般灼热，让人不敢直视。现在的魂王心中非常的清楚，眼前的萧炎已是非同小可，他的潜力无穷无尽，未来之路必定光明璀璨。魂王本身也是一位大道主神中期的存在，实力虽强，但也不得不承认自己已无法与萧炎那2个大道所抗衡。萧炎的力量不仅超越了他，更是超出了他所认知的范畴。一时间魂王的心中波澜起伏，他知道即便再打下去，虽然自己依旧会败，但也能在神冥界的法则下无限的复活。可是这对于他来说毫无意义，也无法在这场对决中找到胜利的可能。魂王的脸上浮现出一丝苦笑，这份力量的差距让他也明白，继续战斗只是徒增伤痕，浪费时间罢了。而且萧炎的天赋是他都很少见的存在，所以他也有了自己的一个打算。片刻之后，魂王深吸了一口气，缓缓地放下了手中的武器，他的眼中不再有战意，只剩下对萧炎身上那2个大道力量的敬畏与震撼。他身为魂王，本以为除了神冥界的那几位存在外，不会有任何神灵会让他刮目相看，结果今日却又是让他见识到了人外还有人，天外还有天。他的眼神也不再冷冽充满战意，而是柔和地看着萧炎他们。因为这一刻他已经清楚，这场战斗他已经输得心服口服了，即便自己会在神冥界法则之下不死不灭，但在某些方面已经是输了。哈，不打不相识啊，我输了。魂王淡淡一笑，他的脸上挂着比自己击败对手时更加的开心之色。这一刻的操作直接令得萧炎、灵动、沐尘以及远处的吴雪给整懵了，怎么这画风突变了？刚刚还是即将一触即发，结果现在倒好，直接是风平浪静。而且看对方的表现来说，似乎也并不是装的你是何用意。虽然对方没有了战意，可是为了小心起见，萧炎还是试探性了问了一句。灵动与沐尘也是表情没有一点松懈的望着魂王的此举，魂王自然是看出萧炎他们所表达的意思，便解释道：你们与我本来也是没有任何的仇怨，只是你们闯入我所坐镇的鬼魂森林，那么我自然会出手阻止。不过在刚刚与你们交手之下，发现你们的天赋不同寻常，怕是天命之子，我们再斗下去，对你还是我都是没有意义的事情。而且你们来此的目的我也已经知晓，既然你们是天命之子，我可以放你们过去，不过接下来的事情就要靠你们自己了。闻言，萧炎、灵动、沐尘他们先是一愣，听这意思，对方是要让自己过去了。既然对方都这么说了，那么萧炎他们也没有动手的必要，而且他们也赶时间。如果薛尔彩铃他们的魂魄被审判完成，进入转世轮回中，那么就彻底的完蛋了。萧炎他们立马收敛了自己的2个大道力量，刚刚被大道所笼罩的鬼魂森林也恢复了正常。那就多谢魂王前辈了，既然对方这么客气，萧炎自然也会回礼相待，对着魂王拱了拱手。刚刚是我们多有得罪了，还请魂王前辈谅解。灵动、沐尘他们也直接改口为前辈，毕竟对方也不是什么坏人，他们自己闯入这个鬼魂森林，说起来他们才是外来者。哈，没事，咱们不打不相识。你们3人的天赋都非常的强大，并且自己所修之的更是远超寻常大道之法，我从你们的身上看到了未来希望的影子。好了，你们去吧。
穿过前面的森林尽头，你们就会进入3名鬼府的区域，那里就是神明3王大人的所在之地。魂王双手放在自己的身后，带着无比欣赏之色看着萧炎、林动武陈3人旋即，萧炎、林动武陈再次对着魂王一拱手，然后目光注视着鬼魂森林的深处尽头。他们要尽快找到薰儿和彩铃他们的魂魄，不然真的迟了，进入了转世轮回的话，那么就真的见不到身边最重要的亲人朋友以及那些所有很重要之人。吴雪，我们走。萧炎对着不远处的吴雪喊道，然后后者也立马牵引一闪出现在了萧炎的身边。萧炎伸出手臂直接牵起了吴雪那洁白如玉的手，然后化为数道流光，直至鬼魂森林的最深处尽头，望着萧炎他们消失不见的身影，魂王的身影也消失在了原地，不知所踪。